摘龙眼。回来的第一时间就催着我来摘龙眼。好多龙眼呐、啊！刚吃饱饭都不能休息一下、啊。不能，我就是要吃龙眼。你看就那么高了，还能摘吗？好，这个龙眼都到达尾声了，动一下它都掉。你吃两颗看一下够不够甜？都烂了。有没烂的？你试一下够不够甜？嗯。钓的那条溪水，俺就收甜吗？嗯。好吃，继续摘。摘那颗大大的，不能吃那么多。摘下来先，都掉，一直在掉，好浪费哦。你得不得的，都掉光了。哎、这一桶好大、哎，哇哦，很多，为什么都烂了？好多蚊子咬。因为已经接近尾期了，就吃这一桶就好了。嗯，就不搞那么多了。这上面最多甜是很甜，就是摘不到。刘大人，刘我算一定我那咁长。刘么呀？嗯。刘么呀？我刘你盖。嗯。你盖好长。嗯。呼，我接到哪里去嘛？搞定了。什么？哎，我们的狗，我们的狗，你看我们的狗出来了，是不是我们的？嗯。去一下娘家，先把车洗干净了，跑了几千公里，又臭又脏。出发、嗯、不要逗他了，出发，先到街上买点东西。两个木瓜要上线了，没有来呀，找到个木瓜，买的点上线了。快到中秋了，买个月饼，在众多的品牌也不知道哪一个好吃，每个来一样试一下。爸，奶奶也落够啊。嗯。叮咚，叮咚。圆圆。嗯。这些是谁的？圆圆的。圆圆的。嗯。他是一岁能走，两岁。李燕。我的尾巴吧，我的小尾巴。等等，我给你看一个东西，里面是有钱的哦。钱包肯定是有钱的。你看。什么钱？一块钱。哇，这些古老币哎。是啊。收藏好以后很值钱的，这个还有一定要收藏好，很多一毛一分九，这是五分，这个也好，这个送给你老公，这五分钱。看一下老婆这里，拿一百块钱给你换，一百块钱啊，嗯，那还是留给你好了。还有一个石头，好像这里之前我这里有个石头，很出名的，这个是什么东西？电池万能充都还有，厉害呀。我以前这里有个石头不见了，你看我以前的树棍，全新的，翻都没翻过，这种就不要拿出来炫耀了。都是这些垃圾。这个电池还没开过。没有，你看我。你绣的？对呀、啊，比奶奶厉害。为什么以前你会绣，现在不会了？现在也会啊，鱼，年年有余，好久了，都有十年了。这是我人生中的第一台手机。什么时候的？多少年了？好久了，忘记了。忘记了。啊，你看后面的是脚部粘着。这个台手机一看就知道很老了。那、啊、这里有日期，应该是维修过的。生活条件不错啊。这么早年吗？还是什么时候？这么早就有手机了？是啊。我以前买辣条的钱都没有，你还能用手机？我给你看一下我以前的照片，你看一下哪个是我？看不出来，这个应该好看一点。只给我十秒钟，我就能找出来了。圆圆，来帮我们找一下，看一下哪个是小姨。嗯。看一下哪个是小姨？哪个是小姨啊？
10秒钟已经过了。还没开始，怎么那么多女生呢？9 8 7 6 5 4 3 2 1。这个。这个吗？嗯。是我吗？就是那个，猜对了。这个不是男的吗？我以前就是男孩子样。天哪！拿出去，你问人家这个是男的是女的，肯定说男的。看，这个是我小不点，看不出来。来这里的家的时候，这个，嗯，我看看这个，有点像。这个是我表妹。这是我外公，这是我外婆，这是我，可爱吗？姨丈把你的衣服拿回家了哦。哪个是我姐姐的？这个是你的。这个是我的，这个是我姐姐的，嗯、这个是我哥的，这个是我姐的。姨丈拿回去了哦。嗯。以后就给小兔子穿，嗯、好不好？嗯。嗯。你会不会？穿的是不是、嗯？对，你会不会不舍得呀？小美。我坐在动物园看到长颈鹿。在动物园，我在动物园看到长颈鹿。嗯，这些衣服你穿不下的了，以后就给小兔子穿了，好不好？那你家有没有小兔子？有啊，很快就有小兔子了。走，咱们下去吧，这里好热哦，下去了啊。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。谁赢了谁吃鸭腿。我赢了，我赢了，你赢了。我要吃鸭腿。有两个啊。他给你吃，给我吃。让给小姨吃吗？要的呀。嗯，我吃。让给小姨吃好不好？可以。好啊。你看。你要吃鸭腿吗？要。让给小姨吃啊。行不行？这个是今天去丈母娘家的收获，感觉以后孩子出生都不用怎么买衣服了。肯定还要买呀、啊，因为这些都是冬天的衣服。下次我们买一点可可爱爱的，打扮的可可爱爱的。万一是男孩子呢？那就帅帅的。